回家的人，回忆结局就是无止境的等，是不是不管爱上什么人也要天长地久就一个安稳、哦哦、难道准备有别的剧本，怪不得能动不动就说到永恒，谁说爱人就该爱他的灵魂，否则听起来让人觉得不诚恳，是不是不管爱上什么人也要天长地久求一个安稳、哦哦、我真想有那么的单纯，不可能，难道真没有别的可能，这怎么成？爱爱爱，我不要安稳。爱爱爱，我不要牺牲。